朋友们晚上好啊，欢迎收听灵异电台。今天呢，小伙伴们看见标题呢都觉得太奇怪了，这什么玩意儿？主播这是又要犯浑了是吧？这标题看得这么迷糊，这是什么事儿啊？我跟您说，这世界之大无奇不有，而且很多事儿您得细听，突然一听啊，觉得特别不靠谱，瞎说的。但是有些事儿它真的是有由来的，是吧？所以才酿出来了这种让您无法理解的事情啊。但今天这事儿呢，一句半句我给您说不清楚，所以希望您呢能慢慢听下去啊。但是呢，提前还得说一句，今天的事情呢又是离奇诡异啊，实在是有点没了边了。所以希望大家伙呢保持良好心态收听啊，您千万别往心里去了。具体这个事情呢是咱家一个叫做芒果花蜜的朋友提供的。我一开始以为她是女生啊，后来我发现他是个男的，叫芒果花蜜。当然我没有笑人家的意思啊，这个咱也不知道人家这个是什么逻辑，这反正我是不会取这样的名字。他真是个男的，然后他呢还是个西北的汉子啊，讲的是西北的啊，不是西北的事，讲的是他们旅游出去啊，出去野外露营去玩去啊，遇上的些事儿。我接下来说事儿时咱严肃点啊，咱就管人叫芒果就行了。芒果说的事儿呢发生在7、8年前。7、8年前芒果呢他说跟了一个队伍，网上认识的，干什么的呢？就专门玩露营的啊。前几年这东西确实就是流行，是吧？尤其是疫情之后，这东西爆发过一段时间，就是玩户外露营。现在好像有点过去了这股子风，我还玩过了啊，我都有装备，但是我没时间，我没正式的玩过啊。反正他是玩这个的，而且玩的很专业，哪都去。一开始呢，他说我们就是为了摆拍装扮啊，各种摆造型，但后来越玩越深，玩着玩着，尤其再加上我们这个西北这边的地貌什么的，他说我们就进了秦岭了啊。秦岭硕大啊，好多处都可以进去啊，所以您别一说到秦岭就理解成为您之前旅游的那个地儿呢，不是那个地儿。他们不上这个地儿玩去，他们是哪有野沟子往哪钻啊。具体他们说钻的是不是真正的秦岭范围之内都不知道，他都不能确定，他说只能说是这一带。结果呢就是几年前在一个大哥的带领下，他说我们就来了这么个地儿。这地儿是真不认识，只知道呢这附近有个村子叫石斜沟子坡啊，都不知道这什么玩意儿。这村子里边没人，是个大空村子。当然了，它也不像是封门村那样啊，里边弄得老吓人呢，很多那种啊那个叫什么之前的建筑它倒不至于，明显还是有人居住的啊，一个活跃的村子。但是呢就是人实在是少，没有几户了。然后他说我们就到的是这个地儿。到了这个地儿之后呢，他那房子有那种特别新的，连门都没锁的，真的就是房子特别新，门都没锁，后边都有水井，就是你随便住，里边特别干净，没人管。他说我们就在里边搭了帐篷了，就找了人家一间房子，就在里待下来了。待来完之后，当地呢人家也不管，因为他还是有些村民的嘛，就问我们是哪来的，我们就给人讲，还拉着人家大哥呢晚上上我们这儿喝酒，人家还挺高兴的，也没有说是收我们钱的农家院啊，没有这些。所以我们到这儿呢就玩得特别嗨。结果我们没有2天呢，在这个人家村的附近玩腻了，然后我们这里边的人呢就说咱进山。进山的话，实话实说也不敢真的往山里边走，设备什么的也都不齐全，是吧？就是在山周围玩玩。而且我们还打探了当地人，问人家哪边的山没这么危险，我们想露营。人家给我们讲了好多啊，可别点火什么的，千万注意什么的，说了好多关于这方面的事儿。但是没说真的别的乱七八糟的啊，什么这山里边不干净啊，有邪物呀，啊有鬼庙啊什么的，他都没说。所以我们就没有任何提防，就没当回事，就进了山了。进山完之后呢，玩到第2天，我们就算是他们这个山里边的一处小山坡子的半山腰上，我们发现了一个老庙。这个庙已经都快坍塌了
年久失修，但是感觉近几年内有人在里居住但是这个人不在里边住也得7、8年以上，5、6年以上了，因为里边留下来的生活用具都很旧了，放了不定多长时间了，但是在之前这庙是有人守着的。然后我们不敢住在这里边，因为这个庙很吓人，它里边供奉的很多神像都不是常规神像，没见过，我们也不懂这个。但是我们呢就就着这个庙附近就下了帐篷了，我们住在这儿了。可住完这天晚上也不知道是犯了什么病了大哥们呢带着洋酒的，开了瓶洋酒，又还有好多啤酒，我们就开始喝结果呢喝坏了，晚上有点喝多了。喝多完之后大概是当时8、9点钟8、9点钟在市里边你感觉不到晚，感觉不到黑，但是在这深山老林子里呢就已经就不行了，非常吓人了，就跟凌晨1、2点一样。但是呢由于喝了酒了，再加上我们这里边有个小子混了吧唧的就平时跟正常人不太一样，尤其是一喝酒酒品也不太好，他就闹腾完之后，要搁平时大伙就包容你，但是今天都喝了，结果我们这里边的人呢就有人跟他矫情。一开始矫情的话题呢都是跟露营出去玩汽车什么的有关系，因为几个男的搁一块就爱讨论这个，结果也不知道是怎么带的节奏，也不知道谁矫情的，扯着扯着就扯到胆大胆小上了。结果一说到胆大胆小，我们这里边有个大哥就说这个酒品不好的这哥们儿，说你他妈要胆大，你现在拿手电筒去，你上那庙里边待着去。对你不牛逼吗？对吧？你有本事你骂神仙去，那庙不定供了几千年了，你有本事你去闹去。结果这个人犯了混蛋了，真去了，拿着个手电筒自己走了。当然了，我们扎营这地儿离庙走路也就3分钟，就坡上面就是。他真去了，要如果平时肯定是要阻拦他的，这就开玩笑，别你别真急，千万别真去。但是此时所有人都喝了，去就去呗，没人搭理你。本来平时对他多少就有点意见，这人挺烦的。然后就看着他这么走了，他就奔这老庙去了。然后他到了这老庙上边，因为他们这个营寨扎在这个老庙的坡下边，他到了上面他还喊他们，我上来了看见了吗？这有啥了这是？然后大伙就听见他拿大石头往那庙里边砸，就在门口咣咣咣往那庙里边砸。结果砸着亏了他没直接进去，他是在庙门口往里丢石头。我们当时就听见一声音破声。什么叫音破声这个音破它不是飞机的那种音破声，比如说有飞机高速从您身边过就嘣啪，它会响一声，我不知道您听没听过这种声音。但是他说我们听到的这个音破声就感觉像是有一个嗓门特别粗，40、50岁的男的在庙里边喊了一嗓子。但是这一嗓子喊的呢，他不像是人。为什么这么说呢？人喊一嗓子他是对不对或者是底气再足点的嘿再喊这么一声。他说我们听到喊的这一声不是，是明显是由人嗓子发出来的，一听就是人喊的，但他喊的是一声当，就这么一声。我用声音没法给您学但这声音的传百里，在当时来讲一下就穿人心扉，就感觉有人提醒你别这么做了。而且提醒你的这个人喊出来的声音像是来自天空，但是声音又源自这幢破庙，也就是说从破庙里边发出声音来，一下穿到天上，再打回到你耳朵里。说白了像是神的警示。我去，当时这一声音一响，他说我们所有人站那儿都懵了，包括山坡子上那小子酒一下也就行了，吓得噔噔噔从上面就跑下来了。跑下来完之后，我们当时没有人上去，就他自己上去。等他下来之后，我们就傻脸了。
啊，也都不再宾他了，全都在那儿数。哎呦，刚才什么谁喊啊？那上有什么？怎么了？可问题是我们不知道怎么了，这个人他可知道，对吧？他上去撒疯去了，他就在庙门口。结果只见他下了山之后，面色苍白，站在我们几个人旁边。啊，当时嘴都瓢了，都哆嗦了，告诉我们说什么？那庙里有人，有可能得有个2米多高的老头，老高的在里边站着，我好像拿石头砸着他了。列位，这不语无伦次了吗？2米多高的老头2米多高，那这老头年轻时得3米，是吧？后来呢，就经过后来啊，等稳定了之后问他说比姚明都得高，老大个的一个老头，穿着身灰袍子在里边站着。刚才那个声音就是那老头喊的，而且他说比围墙都要高，比那庙的围墙都要高。那老头的头比例整个比咱正常人大5号，就是说他站在围墙里边喊这一嗓子的时候，外边丢石头这哥们儿都能看见他，而且他是站在下边往里边丢的石头。你想想这老头得高于围墙多高，等于是个大巨人从里边探出头来，朝着你吼了这么一声。这种事儿啊，其实要是当时你要没听见这一嗓子，谁跟您讲完也都是瞎说，这他妈《山海经》都不敢这么写，是吧？这不胡说吗？但是咱们这个哥们儿就是芒果啊，他说我可真听见了，那一嗓子明显是人喊的，但是又不是人喊出来的事儿啊！不信你就找一个就是专门学声乐的、学美声的人也喊不出来那声音，不通过任何扩音器，一下把声音穿人心腑，就像打进天空，再从天空又打到我的灵魂深处，并且就是一个字儿，就这么哼，就这么一嗓子。然后这天晚上他说我们就下了山了，不敢在这住了，谁还敢在这待着，收拾东西就跑了。跑完到山下问人家当地人，就是转过天来问人家当地人那是什么庙，人当地人不知道，人说我们也不知道，一直就在那儿，我们谁也不敢去，说里边曾经有人住，也不知道是干什么的。但是我们这儿的人呢都比较老实啊，祖祖代代的都不让我们去那个山坡子啊，但是我们也没想到会有你说的这个事儿。那好了，朋友们啊，今儿的这个第一个故事咱就到这儿了，欢迎继续收听灵异电台。马上我给您说第二个，越往后边越刺激。今天呢，咱家来了个安徽的小伙伴啊，他叫肖氏，但是这名字不好，哥们儿以后改个名字好吧，这名字不太吉利啊，因为我跟你私聊时我不敢提醒你这个，让人一看主播这是闲的难受了。但是节目里我得说一句，这名字真不太吉利，回头换一个啊。但是今天呢只能用他这名字啊，因为他给我了，他叫肖氏。他说的事情呢发生在10来年前啊，事情是他说算是我一个大哥吧啊，他说我是后来在工作中跟他认识的，也算是同事，也算是大哥讲给他的。10来年前他跑到一个写字楼里边上班当保安去啊，结果遇上了怪事儿。但是这事情发生在北京，我还查了一下，他说这写字楼，好家伙，人那写字楼是特别高端的，是吧？虽说是老楼了，但是现在也是高端楼，所以咱可不能给人家瞎说啊，咱只说事情，咱不说地儿。肖氏的大哥呢姓刘，咱管他叫刘哥就行了。刘哥这事儿是怎么回事呢？是他找工作当年在北京，因为刘哥呢岁数挺大的，40多了，以前在北京混了10多年。然后呢后来呢他说找工作啊，就找了这么个工作吧，他条件待遇各方面挺好的，离他租的房子也挺近的，就当保安去了。当保安之后呢，一开始呢这是他们保安队给出的一个条件吧，就是新来的得上3个月夜班，都这规矩啊，就是你这连着3个月什么都不干，得上夜班，
因为谁都不乐意上夜班。然后他说我挺不乐意的当时，但是呢我要再找工作又麻烦，是不是？我一看算了，我就忍了啊。然后呢就给他安排了3个月的夜班，可结果也不知道是他命不好，还是就该着他这出点邪事儿。他刚上班连2天都没有，10几20天左右吧，一天白天写字楼死了个人啊，是个女的猝死，才30多岁。但是他没在单位里边，他是上夜班，晚上再来。他说我是8点多钟到了单位上班时啊，因为我为了蹭饭嘛，其实我10点上班啊，但是为了蹭饭8点多我就来了。来完之后呢，我听他们说的，说白天死了个人啊，长得还挺漂亮的啊，30来岁，让救护车给抬走的。但是对于他来讲呢，他说我就没觉着害怕，因为我没看到，还有这大写字楼好几10楼高跟我有什么关系，他就没当事儿。然后晚上他这写字楼里得巡逻，为什么得巡逻呢？因为他竟有那个一加班加到1、2点的都有啊，不是说这写字楼到晚上你就得给人清空了，人家不听你这个的，人家不清空，但是你得巡逻，怕他们在里边有危险的举动，比方说有人在里煮方便面，甚至有开明火的，什么人都有啊，不能让他们弄这个东西。写字楼就是写字楼，千万不能出了事儿，保安是有这职责的。然后晚上呢，他也不知道是几楼出的事儿，几楼死的人，他就巡逻。巡逻完，他说我巡逻到了16楼，当时我也是有一搭无一搭的干，也不是多认真。然后我呢下电梯我就开始晃悠，我一看这层楼没有人了，全关了，但是灯都开着啊，除了公司里边的灯关着，外边楼道灯开，灯火通明。但是呢履行公事我也得走上一圈，对吧？他说我就当时溜溜达达的，连摁着手机也没想这么多，我就在瞎溜达。可溜达溜达着，我就看见前面站着个女的，这女的是从侧边的一个走道里走出来的，然后2个眼睛直勾勾的硬对着这么看着我。我呢当时我必定是个保安，我得跟人说话呀，对吧？这大晚上的11点来钟了啊，我就说了一句，哎，还没下班了。可是我这话一说完，这女的唰一转头走了，回到那个走道里去了。我当时就觉得人家这个女的可能懒得理我，或者说是有点高傲啊，毕竟人都是大白领，对吧？我一破保安，结果呢我就没说话，但是我还得往前走，对不对啊？而且我对每一层不是很熟悉，我认为他肯定是往左边，他一拐回去，他里边有公司，对吧？可是我这一拐过去，我他妈那里边没有公司，那个小走道是个死胡同，除了一个储藏间之外什么都没有，而且那储藏间不能进人啊，那是我们用的储藏间，就是我们这儿的保洁什么用的。当时我一看这里边是死胡同，而且特别短，就几米啊，并不是一条大长走道，所以我就认为他肯定是钻到那个储藏间去了。哎，我一琢磨，这女的干嘛呀？这是神经病吧？这是干什么呀？穿的挺体面的。然后我就跑到储藏间这儿，我就看，可是储藏间的门锁得死死的啊！然后我就敲储藏间的门，我说你在里边了吗？哎，您不能进这里边去啊。可是无论我反复怎么敲怎么说话，那里边压根儿就没人。哎呦，到这会儿咱这刘哥还没想到什么邪事儿啊，他甚至怀疑自己看错了，他都没想到，傻乎乎的他还搁16楼溜达。结果他从这儿的小走道就走出来了，走出来完他说我就继续往前走，前面还老大一长片子，那上面都是公司，是吧？怎么着我得走到头，从前面另外的那部电梯我再下去。可是刘哥继续往前走，走了大概可能20步30步吧，然后下意识的他说我就回了下头，也不知道当时是为什么要回头，可我在这一回头，我这一看，
那个女的又站在刚才那个位置，死死的这么瞪着我。而且这回我可看清楚了，这女的穿个黑裙子，不是超短裙啊，就长点的黑裙子，穿了双高跟鞋，不太高，头发烫的卷卷的啊，上面穿着个白色的衬衣，然后两个眼睛往死了瞪我啊，就好像就是恨上我了，或者是找我有什么报仇的事儿似的，就这么低着头这么瞪我。结果这一下咱这刘哥终于毛了，害怕了。可是马上咱这刘哥呢，嘴他还没停啊，他又跟上话了。你刚才上哪去了？你这个还没下班是吧？啊，还没有下班。可刘哥我真的我挺佩服他的，你怎么这会儿还说话呢？是吧？结果呢，刘哥这一说话，那女的滋溜又钻到刚才那胡同里去了啊，就那个小走道里去了。可这次刘哥说，我绝不回去看去了，我绝不去了，直接摁电梯跑到前面就下楼了。下楼完，刘哥就回了办公室了，回办公室还有同事在了，直接就调监控，把刚才的监控他待的那一层楼全调出来了。调出来完之后呢，他说我就看我刚才到底看没看见这女的，这女的会不会出现在监控上，如果要是监控上没有的话，那就确定了我见着鬼了。可结果这一调，当时他那几个同事都傻了，因为刘哥也在监控里啊。当时刘哥的行为举止，你换谁看都能看得出来，他明显是看见人了，而且那监控很清楚，能拍下来他在跟人说话。可是刘哥说，我对着的就是一个空气。那由于刚刚死过人，大伙儿这都不用破案了，是不是？这谁不知道啊？完了，你这是撞上邪了。我去，刘哥说给我吓坏了。但是呢，晚上上夜班的这几个哥们儿都不知道到底这女的是从几层死的。也就是说，当晚上讨论了一晚上这事儿，他们几个人啊也不敢一个人再逛了，再逛都是3-2个人一块儿出动。可是呢，着急等着明天白天上班，等他们白班的人来了，问问昨天到底是几楼死人了。可结果呀，什么事儿啊，真的是其实有时候有些事儿没必要都弄明白了。我觉得要是我，但是说实话，我这有点强人所难，因为我也控制不住，要不我肯定也得问。结果这一问，这女的就是这层楼死的，就是这层楼。然后刘哥还把他看见这女的形象跟人家说了一下啊，由于这女的死完之后呢，不叫了120了吗？保安肯定得跟着忙活。白班保安有看见这女的的，说跟刘哥描述的是一模一样。但这事儿没有一会儿就传到经理那儿去了，就他们物业这边。结果人物业这边把刘哥睡着半截觉打电话给弄醒了啊，说昨天晚上的事是不是你做的？刘哥说是，怎么了？不许说这个，你要说这个，你到月底拿工资你走人。然后刘哥呢，他说我就跟他们反映，我说那我就别让我上晚班了，对不对？我绝对不说，但是你这晚班要还让我上的话，我这也害怕。再说我要万一再碰见呢。然后当时的物业的经理就找他们保安队去了，给刘哥调了班了。啊，但是呢，刘哥说我可绝不是因为这个班啊瞎编的，因为我那个经理们他也能调监控，他们绝对都看了我昨天那个监控了，是吧？那监控里边明显我是看见人了。那好了，朋友们啊，接下来马上给您说他第3个事儿。这第3个故事是北京郑哥提供的。郑哥大家都了解啊，他提供的故事劲儿可特别的大。但是今天呢，北京的郑哥呢比较奇怪，他说的故事是发生在广东的，
因为这是他一个广东的好姐姐讲给他的。郑哥呢有个姐姐，跟郑哥一块儿好像是做生意是什么的，郑哥没说太清楚。这姐姐呢是广东从化人，比郑哥大不了1、2岁，就是同龄人。然后这姐姐从小有特殊的地方，但是具体特殊的地方在哪儿我先不说，我只告诉您是什么呢？这个特殊的地方她自己不知道。按照她自己说的话，就是我发现我与众不同的地方的时候，应该得是到10岁左右了，而且发现的地点场景呢是在我同学家，并且当时我们都小，我竟然在我同学家呀，因为我这个特殊的原因把我给吓得昏倒在同学家了。姐姐的这事儿发生在她10来岁，上着小学了。有一回呢跑到同学家玩去，是同学邀请的。这天同学家里边没有人，同时也是她第一次去这个女同学家，当然她也是女的，俩人就是闺蜜。去的时候是下午3点多钟，本来玩到5点多应该回去的，可是这同学不让她走，让她给家里边打电话，说那意思你留着上我们家吃饭，晚上我爸我妈留钱了，咱俩上门口买小吃去。可姐姐本想回家的，可这同学一再的逼命，最后呢配合着姐姐，由这个同学给姐姐家打了个电话，意思是告诉姐姐的爸妈您放心，他在我这儿呢，晚上7、8点钟再让他回去。同学家离姐姐家走路也就是15分钟，很近，爸妈没想这么多就答应了。所以接下来姐姐呢就留在了同学家吃晚饭。吃晚饭之前一切正常，姐俩上门口买了好多东西，买回来之后就6点来钟了，坐桌子上连吃再聊的吃到了7点半左右。到7点半的时候姐姐不知道怎么回事，突然间肚子有点不舒服，想上洗手间，结果也没说什么，就说了一声我去厕所起身转头就奔他们家洗手间去了。可是到了洗手间门口，这一打开洗手间的大门一下子只见洗手间里边站着个女的。这女的穿了一身白色的衣裳，这衣裳好像是她同学的，而且这女的披头散发，头发基本上快当啷到地上这么长。还有最吓人的是，这个女的双脚离地，貌似脖子上还吊着个东西，就感觉像挂在他们家的房顶子上的。但是姐姐没说确定挂着了，主要是看她双脚离开地面，所以姐姐怀疑她是挂着。不过这女人的脸姐姐看不清楚，像是一张白纸糊在脸上似的，脸上模模糊糊，乌乌突突的。当时姐姐是猛然间打开的这个厕所门，一下子把姐姐吓得就木讷在这儿了，只是尖叫了一声，人就僵住不动了。可是里边这女的显然也害怕姐姐，好像她也没想到会有人进来，被姐姐也给吓了一激灵，结果一下子双脚就从半空中落到了地面，嗖的一下印到了身后的墙上，消失不见了。这女的消失之后2秒钟左右，姐姐站在原地缓过神来了，懵了。不过这功夫她同学过来了，因为姐姐刚才大大小小的还是叫了一嗓子，但是同学不知道什么情况，怎么了？你碰着什么东西了？可是刚走到姐姐身旁，还没靠近姐姐了，只见姐姐就跟一根木棍立在那儿，倒了似的，咣啷就朝着同学的方向栽过去了。多亏他这同学比姐姐壮，比姐姐胖，一下子把姐姐给搂住了，要不然这下后脑勺要磕在地上，可就麻烦大了。但同学也是个小孩子，抱住姐姐之后就吓坏了，你怎么了？你怎么了？可这会儿姐姐完全失控，什么都不知道，按照她的记忆中人就跟睡着了似的。
后边据同学说，姐姐昏睡过去得3、4分钟，时间并不长。同学还没把她拉回到床上去了，姐姐就醒了。可醒来之后，姐姐当时眼前是花的，看一切东西是五彩缤纷。结果同学这会儿呢比较激动，就不停地喊姐姐：你醒了？你能看见我吗？你没事吧？可由于眼睛看东西的颜色不正常，姐姐就误会以为同学是刚才那个女的了，哐啷一下又把同学给推倒了。但是这一推倒，姐姐也站起来了，瞬间眼睛恢复正常，这才发现原来是同学坐在地上了。赶快姐姐又去扶同学，可这会儿同学吓坏了。结果姐俩人相互安慰了半天，可姐姐呢本想把刚才看到厕所的事说出来，但是自己一琢磨，不能说，我一会儿要是走了就剩他自己个儿，我说这个他还活不活？显然别看姐姐这会儿年龄小，但是考虑问题挺周全的。结果这事儿就自个儿在心里扛了，没跟同学说。不过接下来做的举动也是很明显的，姐姐赶快要离开同学的家里。结果回家之后，姐姐把这事儿跟爸妈讲了。爸妈当时给出姐姐的结论是，以后别再去这同学家了，他们家可能是有问题。当时姐姐也是这么认为的，可是这个认为是错误的。因为直到后边几年中连续的几次别的事证实了一件事情，人家同学家没毛病，而是姐姐的眼睛有问题。好啦，朋友们啊，实际上讲到这儿，这才算咱故事真真正正的开始。接下来我给您说的事发生在姐姐10几岁的时候。正是因为这件事，姐姐才证实了之前同学家的那个房子根本没毛病，而是姐姐眼睛天生好像不对劲儿。接下来的事儿得到姐姐15岁左右了。15岁左右的时候，姐姐已经很成熟了，长大了，大姑娘了，对于什么事情有一定的判断力和分析能力了。结果有这么一天，这一天姐姐大概是下午4点多从学校就回来了。回来的原因是因为在学校待着不舒服，大夏天的感觉全身寒凉，总感觉自己个儿像是发烧了。回到家之后，家里没人，爸妈没下班，姐姐自己在家待着，往沙发上一坐，全身无力，浑身酸软，越琢磨越不对劲儿。哎，我这是怎么回事啊？哎呀，是不是这两天太累了，学习学的？自己坐沙发上就这么琢磨着，可是没琢磨2下，忽然间姐姐就感觉后脊梁一阵寒凉，这股子寒气直逼心肺，一下子冲到后脖梗子上。姐姐瞬间拿手就摸，哎呦，什么呀？什么东西啊？赶快又回头瞧瞧是哪来的这阵阴风。可头刚回去都没半秒钟，姐姐就听见耳边有人跟她说话，而且这人讲的并不是他们本地话，讲的一嘴普通话，是一个岁数特别大的老头的声音。你能听到我说话吗？姐姐当时下意识的反应，能，谁？可是谁呀2个字的呀字都没说出来。姐姐这会儿意识到不对了，不对呀，我在家里了，这谁跟我说话？但已经来不及了。明显姐姐反应过来了，回答了这个人。这人接下来马上就又在姐姐耳边说：起来，你往前走，起来往前走。姐姐一听这个，马上拿手堵住耳朵，崩溃了。谁呀？可是堵耳朵好像是没有用的，这老头的声音不停地重复，
不停地让姐姐起来。亏了姐姐意志比较坚定，没听这老头的，咣啷倚在沙发上就不动了，拿手拼命地堵着耳朵，把旁边的枕头都拿过来了。可是老头的声音还是很清楚，一直想方设法的在控制姐姐。但是姐姐采取的办法是非常正确的，我手抓住沙发，我就不动，我就在这儿跟你扛着。结果这老头估计也是没辙了，说了姐姐在耳旁得有这么10多分钟，然后声音逐渐的衰弱，没声儿了。最后这天亏了姐姐的妈妈提前回来的，5点刚过1点，妈妈就到家了。一开门，姐姐一看妈妈回来了，人就崩溃了，绷不住了，哭着就趴妈妈怀里去了。而且与此同时，姐姐身上发烧了，妈妈一抱过来，她就觉着不对劲。宝儿，你怎么了？出什么事儿了？姐姐就开始把刚才的事儿一边讲述。妈妈此时也感觉到她体温不正常了。由于姐姐是从化这边的人，广东人，比较信这些东西。当时妈妈一看她说的还有她的体温就不对劲儿，带着姐姐就下楼去了。当然了，也是命好，也是正巧。楼下呢，他们家有这么个老邻居，这邻居是个老太太。平时这老太太跟姐姐就挺好的，但是姐姐真不知道她到底是干什么的。可是妈妈清楚，这老太太可有2把刷子，能看点这些异症，而且据说还能掐碎会算。按照广东人所说，这就是个问米老太太，广东人称问米婆。但姐姐从小家里人不跟她说这个，见了面就是叫阿婆，真不知道这慈祥的老太太有这个本事。所以当时姐姐跟着妈妈就去了。去时姐姐还奇怪了，你找阿婆干嘛去啊？可是妈妈也没说清楚，带着姐姐就奔老太太家了。到了家里，老太太是摸姐姐的手，摸姐姐的头，又掐后脖梗子，是又掐胯骨轴。当然了，人家是老太太，无所谓，小姑娘你怎么掐都没事，反正给姐姐是从头到脚是整了一通，但最后没当着姐姐面说清楚什么事儿，反而让姐姐跑到客厅里边，有老太太家里另外的一个女儿看着她。但是姐姐她妈老太太没让出去，跟她妈在屋里边叨叨了得有10分钟。可这一聊可就聊出事儿来了。虽然姐姐当时不知道是咋回事，可老太太给她妈说的是清清楚楚，并且姐姐跟她妈回到家里边，等到爸爸回来，大概也就是晚上7点多钟，就又出怪事儿了。这个怪事儿是发生在7点半左右。7点半之前，姐姐强忍着在妈妈的算是威胁吗？应该不算，算是在妈妈的奉劝下吃了这么顿晚饭，吃得很艰难，吃完躺床上就躺着去了。可是忽然间的躺在床上，姐姐不太舒服啊，妈妈就喊她来喝水。姐姐当时一听，我不舒服，你给我拿过来行吗？可是妈妈就不给拿。哎，不行，你不舒服也得起来，来溜达溜达，你刚吃完饭，喝水。姐姐一听，干嘛呀？我这发着烧了，你为什么让我喝水呀？结果这会儿就带有情绪了。可是妈妈没完，叫了得有10遍。到最后姐姐实在不行，扛不住了，硬着头皮起了身，生着气奔着妈妈坐的那小桌子那儿就去了。当时在小桌子那儿放着个玻璃杯，玻璃杯有一杯有点像是茶一样的水。姐姐当时一看妈妈就是让她喝这杯水，再加上有点闹脾气，端起水来生着气就往嘴里边灌。可是这水刚一到嘴里边，咽下嗓子眼里都没有半秒钟，忽然间的
姐姐就感觉后脊椎骨如同雷击一般，同时天灵盖发麻，双脚发软，而且这口水在嗓子眼里边是死命的咕噜，就往下咽不下去。结果又隔了半秒，噗，全喷出来了。可喷出水来之后，姐姐是万没想到啊，捂着嘴弯着腰，这会儿这就要吐了，让水呛着了。可平时一向温柔疼她的妈妈不但没过去扶她，一把抓住姐姐，把这杯水直接扣在了姐姐的脸上。当时姐姐都傻了，干嘛呀，妈妈你干嘛？可是妈妈不但表情上没有啥变化，好像还一脸好奇地看着姐姐。结果停了半秒钟，就又问姐姐，你有什么感觉吗？姐姐当时都哭了。什么感觉？你扑我干嘛呀，妈妈你疯了。但妈妈这会儿忽然间脸色大变，一把把姐姐搂了过来。哎呀，宝吓着了，吓着你了，吓着你了，妈妈没办法啊，以后我再跟你说怎么回事。走走走，宝，躺着去躺着去。当时给姐姐冤坏了，真的，弄得姐姐都不理解这是为什么。可妈妈道歉及时，娘俩有隔夜的仇，没办法，妈妈扶着姐姐，姐姐只能老老实实的又回床上去了。但这次回床上可跟刚才不同了，躺在床上就天旋地转，姐姐是浑身发软，结果躺在床上可能都不到1分钟，姐姐就给睡着了。后边等姐姐再醒来11点多钟，当时是咯噔一下从床上她坐起来了。你说是惊吓吧，姐姐说不至于，但是就是感觉不对劲儿，好像就是必须得赶快起床似的。可是这一起来床更不对了，哎，我怎么精力充沛呀？可本来睡前发着烧，浑身发软的，可现在就如同重获新生，整个全身充满了力气。这接下来可就更加奇怪了，姐姐不但病好了，全身有劲儿，还特别的饿。没有一会儿就坚持不住，就跑妈妈房间敲门去了。妈妈没睡死，没敲2下把妈妈敲醒了。出来之后一看姐姐这样了，妈妈高兴坏了。当时爸爸也跟着出来了，赶快给姐姐弄吃的。但是这天晚上最终也没给姐姐讲清楚，为什么拿那杯水泼她，为什么让她喝那杯难喝的水。后来直到姐姐得20岁了，妈妈才把这事情真相告诉姐姐。原来那天下午，妈妈带着姐姐去阿婆家，经过阿婆对姐姐的算是测算吧，阿婆发现姐姐的生辰八字不对劲儿，天生可能自带阴阳眼，但阿婆不能100%确定，不过看她现在的症状是10有8九。结果阿婆出于无奈，给姐姐配了这么一杯水，让妈妈晚上在姐姐不知情的情况下让她喝了。如果她喝了没事一饮而尽，那证明我看错了，咱们再想别的办法。那如果她要是喝了反应特别强烈，那你记住了，一定拿这杯水泼到她脸上，尤其是她的额头，因为这杯水不但能控制她现在的病情，还能锁上她这只眼。所以妈妈那天做了这个举动，再所以就是姐姐喝完了这个水，被水泼了脸，晚上当晚就给好了。而且等姐姐20岁的时候，妈妈跟她这么一叨叨，
姐姐自己一琢磨，是啊，是不正常。我从小时候8、9岁、10岁的时候，就经常看到奇怪的东西。我今天给大家讲的这2段，这只是我事情中的2件算是大点的事儿，剩下的小事就多了去了。但是要这么一说的话，我妈没给我仔细解释，在当初的确，自从那阿婆的水泼完我头之后，我就一切恢复正常，平稳了。好了，朋友们，这故事咱说完了，赶快咱得翻篇啊，不解释了。这故事很清楚，没啥解释，郑哥说的特别的仔细。好了，朋友们啊，欢迎继续收听灵异电台，精彩继续。今天呢，咱家来了个叫在南方等我的这么个朋友啊，他是湖北人，他呢给咱说一个他小时候的事儿啊，他这事儿呢挺吓人的，我反正看完了，有感觉啊，挺上头的这么个事儿，所以提前呢，我跟您多说一句啊，就首先希望大伙儿保持良好心态收听，大伙儿别当真了，别认真了。再有就是今天这事儿呢，您找个安全点的地儿听啊，有点吓人。那至于他这事情是怎么回事呢？是他小时候啊，他爸妈呢做小生意，这小生意得需要加工。他们家呢是武汉的城市这边的，但是以前呢搞一些加工，他得雇2、3人呢，虽然是小买卖啊，但也得雇人买机器，也得弄。一开始是在楼里边租的房子，后来让人投诉了啊，就那意思，你不能搁楼群里边干这个，对吧？确实是不对。然后他爸没辙，就跑郊外啊，离近城市特别近的郊区吧，算是这么个小村子里边租了间房。这房就是人家自己盖的那个砖瓦房啊，自己盖的以前那个农民房，带个院子，就给租下来了。租下来完之后呢，他爸这边的生意越来越好，卖的东西越来越好。然后时间长了，他爸就跟他妈说你们搬这边住来吧，我这常年我回不了家，咱俩这还叫过日子吗？我没有媳妇儿管我，天天是吧？然后孩子呢也没上学，现在你们搬过来吧。他妈当时还挺不乐意的，不乐意住这种房子，因为他们家人家有大的双居室的房子，但是没辙呀，不能老让他爸这么一个人搁外边浪张着。结果他妈就搬过去了，带着他就去了，等于就是跑自家小工厂，跑郊外陪老公去了。然后他说我就住到这儿来了，住到就是我爸这小厂房这边来了。当时呢，我们家就住在这个对着我们家这个小厂房的院子啊，有这么一间房子，我爸收拾的。我跟我妈到那第1天就住那屋，但是我小时候没住过这种房子，城市小孩哪见过院子，倍儿新鲜。他说我呢就经常趴着这个窗子往外看，因为屋里边有窗子嘛，看我爸他们干活忙活啊，装车呀什么的，弄东西就看，反正也没得玩，小孩门口的小朋友也都不认识。然后搬过去可能连10天都不到。有一天晚上，这天晚上呢，刚巧他爸给其中一个超市送货去啊，他们家生意不大，但是进超市要进入超市。超市呢有时候是早晨送货，要不然晚上送货，有专门送货口。然后赶上什么呢？他们家有一个工人给病了，有点发烧感冒。他爸一个人去送货呢，无聊开着车，他爸就让他妈跟着。然后他这会儿也5、6岁了，而且院子都锁着门，就把他自己给放在家了，并且家里不是没人，有一个工人阿姨在那看着他。可问题这工人阿姨她病了，她得煮中药，大概就是8、9点钟，这阿姨就把她自己放屋里了你在这待着阿姨煮个药去，阿姨感冒了。然后阿姨就跑到院子里边的一个单独的小厨房忙活去了，她这会儿就在外边趴着。可趴着趴着，当时院子里没开灯，他说就忽然间的从我这床根底下站起来个男的，这男的穿了一身笔挺的中山装
特别的就是运得特别规范平整，弄了个小油头梳的，个子不高，40多岁的样子。而且这男的化妆，您说多吓人，他脸上化着妆，打的眉毛打的脸粉，小红脸蛋化着妆，慢慢的就站起来了。站起来，他当时正趴在窗子往外边瞧着了。这男的等于跟他打了个照面，迎了个对脸，一下把咱这兄弟吓一跳。呀，你谁呀？但咱这兄弟他是个孩子，他小孩5岁，他哪知道什么是妖，什么是魔，什么是鬼，什么是害怕，他不清楚。他说我傻呵呵，我还跟他说话。可这一说话，您知道这男的跟他说什么吗？说你去上你们家那个客厅给我拿几个你们家蒸的那大馒头吃行吗？你们家那馒头是甜的，我就爱吃你那甜馒头。当时咱们这兄弟虽说小，但是他说我小时候挺财迷的，我一听他要我们家蒸的东西，我凭什么给你？他说我就说他，那我爸不让给人切，你是干什么的？你怎么进我们家的？我不给你拿。可是咱这朋友这么一说，外边这男的急了，一下变了脸了。你给我拿不拿？你不给我拿，我抓你！那去给我拿去！当时他说就这样的，这人跟喝醉了似的说话，糊里糊涂的，就要他们家呢蒸的那个甜馒头。因为南方这边蒸的馒头呢比较松软，它是当甜品吃的，它不是主食。他妈就是专门给他蒸的，小孩嘛是吧？里边可能还得加点奶呀什么的，反正蒸的那个小甜馒头，他非得要这个吃。可这个男的这么一说，把咱这小伙伴就给吓坏了。他说我滋溜我就趴床上去了，趴床上然后我撅着小屁股，脑袋钻被子里去了，害怕了。可然后就这功夫，那阿姨就来了。但是显然阿姨呢，要是进到屋子里来，一定是能看见这男的，但是阿姨看不见直接就进了屋了。阿姨当时手里还端着药，煎的中药。进屋一看，他呢撅着小屁股，脑袋趴在床里边被子里边，问他这干嘛了。然后他就钻出来了，钻出来之后一看阿姨来了，他说一下我就扑上去了。有人抢馒头。他说我当时也说不清楚，我就跟阿姨说，阿姨就没当回事儿。可是呢阿姨一下就把他抱住了。抱住完之后，他高度就不一样了，他不就坐高了吗？对吧？他在阿姨身上了，此时他5岁的小孩阿姨抱就把他抱起来。但这么一抱高了，视角就不一样了。他说我随意的就这么往窗根底下又看了一眼，结果我看见那男的就蹲在窗根底下蹲着，斜眼还看我。一下他说我就又害怕了，我就给这阿姨指外面有人。结果阿姨这会儿才反应过来，趴窗子就往外瞧，而且此时他说还抱着我。可是我亲眼就看着这男的往我们家墙边溜了没有2步3步，就到了我们家墙边上的围墙了。可是他一下就印围墙里去了，唰一下这人就印进去了。所以等到阿姨趴到窗根底下东张西望看，什么都没有。也就是说阿姨就没当回事儿。然后他说我这小时候可就害了怕了，就不敢动了。然后就等到了10点半11点了，他爸妈才回来他把这事儿跟他爸妈就说了。说完他妈可是喜欢寻思事儿的那种人到哪有什么事儿他妈喜欢打听喜欢问，一听孩子说这东西自己起鸡皮疙瘩，听着什么呀怪吓人的，还穿着中山装还画着黑眉毛，是不是一听要待好好您孩子跟您说这个您不害怕？尤其又是妈妈
他妈一听完全不对劲儿。然后这些天跟旁边邻居也认识了，转天他妈早上起来搁外边聊天说话，跟他旁边邻居邻居也愿意跟他妈聊，他妈漂亮，城里来的，是吧？门口邻居阿姨大姐什么都愿意跟他妈说话。结果他妈就问人家，我们孩子说邪事儿吓死我了，说昨天我们家来了个什么穿着个中山装的男的要甜馒头吃。哎呦，结果这一说，门口的阿姨邻居那脸色唰就变了，然后就跟他妈说你们这房子就是房主当初这是他们家3儿子住的房他3儿子老大岁数了，也40多岁了，后来得了尿毒症了，给死了。死完之后呢，由于呢临死前太瘦了，不好看呢，死的时候就给他化的妆，就跟你描述的一模一样。而且呢他死的时候我们都看见了，对吧？那葬礼办的老大了，然后他穿的就是中山装。所以我们怎么一听你说的这东西怎么像你们之前这房东他们家3儿子。但是这阿姨也跟他妈说了，说你千万别说出去我们这都一个村都认识，不应该说人家这事儿。结果他妈害了怕了，回家把这事儿跟他爸说了。他爸其实挺在乎这东西的，跟手就找他爷爷奶奶就问，说妈这怎么办呢？孩子看见东西。结果人家爷爷奶奶找了一个特别厉害的这么个庙是什么的，请了个护身符就给他带上了。这护身符一点都不夸张他现在都还在手里了，一直这么带着但是他说后来要馒头的那个吓人的主就没再出现过。好了，那今天咱就到这儿了，朋友们，明天的节目更加精彩，咱们明天晚上再见。